Hello, gay 同学，大家好，我是大海老师，又跟咱们的 gay 同学见面了。那么继第一讲我们学习到了分数列项这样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之后，那么今天我们要来继续学习跟分数计算有关的内容，是我们的计算题型综合。其实啊，我们在做分数计算的时候，同学们如果经过了大量练习，会发现在分数计算当中还是有非常多的题型的。从最基础的四则运算到后面的速算巧算，比如说凑整啊、提取归因数，再到后面我们分数计算的三大法宝列项、换元和通项归纳。像列项，咱们上一节课是不是就重点又着重训练了一下？那么今天咱们的这个计算题型综合里啊，当然时间关系不可能把每一个类型又从头到尾再来练习一下，而且其中有一些对于同学来讲应该也不会构成太大的困难和威胁了。所以呢，咱们今天会着重训练的有三个部分的内容，其中前两个都是跟约分有关的，都是很特殊的约分内容。那是什么呢？来，咱们首先看看今天的题要吧。那么咱们今天重点会训练有这样的几个，第一个叫做整体约分，顾名思义嘛，就整体刷刷约下去，而这个体现的是观察的威力。那第二个叫做连锁约分，它呢就跟我们曾经玩过的一种游戏啊，大家有没有可能玩过，或者在电视上会看到的，就是那个神奇的多米诺骨牌，一推唰，连锁反应之后，哎，整个一幅图案就能够展现出来了。而多米诺骨牌在连锁约分当中就是它最好的一个描述和形容了，待会儿做题大家就能够看出来为什么叫做多米诺骨牌。那么最后一个我们把它叫做循环小数，这个也是我们分数和小数这种混合运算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点。那么循环小数是小数当中非常特殊的一类，同样在考试当中也会被拿出来作为一个比较重要的计算考察，它体现的是分小之间的密切联系。所以咱们今天重点训练题型主要就是这三个了。首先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第一个技巧，整体约分在考试当中会以什么样的题型来出现呢？那咱们先来一个比较简单的小题热一下身，来自于咱们走美六年级的一道初赛考题。计算五又七分之二加上四又九分之一的和除以一又九分之一加上一又七分之三的和是多少。那么拿到这道题目的时候呢，当然可能在我们真正考试的时候，大家老师相信更多的同学可能会首先选择就是直接算一算就可以了。确实数也不是很大，两个括号里面的分数都只有两个，分母呢也只不过是七和九而已，那这个通一下分相对来讲计算量肯定是不太大的。所以只要我们具有良好的扎实的计算基本功，那对于做这道题来讲当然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和障碍了。但是咱们也同时会知道，对吧，在分数考试的时候或者升学考试当中，我们一般出的计算题很多还是有一定的方法或者是技巧的。比如说像这种题，你说我们直接算一下可能没问题，那如果同学们继续往下看下面的第二题或者第三题，你觉得再直接算，你想一想那个方法是不是就不是特别合适了，对不对？所以咱们有的时候还会说这样的一句话嘛，远离傻算，珍爱生命，对吧？咱们说要是有好的办法，咱一定要观察出来，实在不成了咱再考虑用我们速算，用这个直接计算的方式来解决。那么对于这道题目来讲，它通过观察能够找到什么样的特点呢？所以咱们的第一个问题，那就是同学们通过观察分子或者分母，你能够观察到什么特征呢？第一个，五又七分之二加四又九分之一，哦，首先还是个带分数，对吧？但是对于我们同学来讲，做题的话，一般来讲，带假分数对于我们来讲不会构成太大困难，因为带分数和假分数是可以进行相互转换的，对吗？那接下来第二个，一又九分之一加一又七分之三，哎，各位同学，通过观察之后，我们发现，虽然这里面的分子的两个分数和分母的两个分数，这肯定是不一样的。但是通过认真观察发现有没有一样的地方呢，还是可以看得出来的，对不对？你看五又七分之二它的分母是不是应该是七，一又七分之三分母是不是也是七，四又九分之一分母是九，一又九分之一分母是不是也是九啊。所以通过这个我们就能够看得出来，对于这两个括号里的分数，它们是不是都有对应相等的分母，七跟七，九跟九。所以当我们一旦观察到一个分数计算式当中出现了分母，对吧，两个括号里面它们的分子分母是对应
相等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呢就可以考虑到整体约分这个技巧了，这是一个。第二个，咱们在以前讲分数计算的时候也曾经提到过，那就是一般来讲带分数参与到的运算，如果是加减法，我们一般就把它拆成整数部分和分数部分，但如果是乘除法，一般来讲我们就可以把它化成假分数，所以我们带分数进行运算的时候是很灵活的。那么对于这道题来讲，因为最终需要做一个除法，所以我可能先优先考虑是，那么我们先把它们的带分数都化成假分数。好了，画一下之后，我们会发现除号前面里面的两个分数化成相应的假分数，第一个应该是7/37，第二个会发现是9/37，然后除以后面的两个，咱们稍微跟前面保持一致，顺序调换一下，一有7/3调到前面是7/10，后面应该是9/10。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写成一个大的分数的形式，7/37加9/37，发现这两个分数的分子是一样的。那么在分数计算当中，如果两个分数的分子是一样的，我就可以采取提取公因数的方式，我们把分子提出来，37提出来，里面留下的就是7/1与9/1的和了，相当于乘过去也是一样的。那同样7/10加9/10的和，我们可以把10提出来，那么括号里面留下的就是7/1加9/1的和了。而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在这个上边有一个7/1加9/1的和，在这个下边也有一个7/1加9/1的和。那既然这两个括号里面都是同样的两个分数做相应的加法运算，那自然不用算完我们也能知道这两个括号算完的结果一定是相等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直接把整个括号给约掉就可以了，这就是整体约分。那最后37除以10，那就是10/37，再有10/7或者是3.7了。好了，各位同学，来我们看一下具体的解题过程，那非常的简单，最后可以算出来答案就是 3.7。 而对于这道题来讲，带给我们的就是第一种运算约分的技巧，什么时候整体约分呢？看到分母是对应相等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往这个方向来考虑了。